奥利嘎，维克多，奥利嘎，我的老朋友，真没想到能在这儿遇到你。咱们有6年没有见面了吧？可不是6年了吗？6年你该升职了，怎么会跑到这个穷地方来？我是轮换到这条线路，临时跑到这边的。见到你真高兴。过2天就要回莫斯科了。你的情况怎么样？我现在天天和中国人打交道，跑点那边紧俏的货物。和中国吗？对。两国关系这么紧张，你还能跑货，不会有什么问题吗？政治上是分了，物资方面还有往来。我负责接收登记。那你和他们一定很熟悉了。总打交道能不熟吗？对了，奥利克，你的儿子还好吧？挺好，小家伙比我聪明，已经上小学了。等你回莫斯科，到我家来看看。太好了，我一定会去。欢迎你来。奥利克，你妹妹怎么样？她不是嫁了个中国人吗？她不太好，知道吗？这么多年没法和家人团聚，天天想丈夫儿子，心都快想碎了。女人遇到这种事情，真是太可怜了。是啊，咱们这么多年没有见面，今天一定要好好喝一杯。好啊，走。嘘，走吧。你电话里说有办法和沈岩联系上，究竟怎么做？我在中苏边境遇到一个老朋友，他经常和中国人做生意，也许可以把你的消息传到那边去。你去了边境？就在2周前。快跟我说说。那里是两国物资来往的口岸，就是防范的非常严密，不仅有哨卡，还有驻军。但我这个朋友的工作太有利了，他就是负责接收中国货物的，和哨卡的人都认识，所以我想，他肯定有办法托人去找沈岩，然后再回来告诉我们沈岩的情况。真的？他可靠吗？我们是老搭档了，交情没得说。他这个人重友情，讲义气，爱喝酒。他这个人很热心，他很早就知道我们的事。他听说了你的情况，他也很同情，愿意帮我。没想到。我也没想到，瓦利亚。我相信沈岩和你一样也在等待，所以无论有多大的困难，我们也一定要找到他。你赶紧去准备一下，看要给他带点什么。我下星期还有一趟车要过去。好。等等，这件事还是有风险的，不要带犯忌的东西。万一要是被边境警察查出来，那问题就严重了。奥列克，其他的东西都好办，只是我跟沈岩有一项课题，有关的数据资料我一定要带给他，这是我们的约定。我知道这很难办，但你一定要帮我。那好吧，我只能让他尽力了。希望别出什么事。谢谢。不客气。玛丽亚，千万不要告诉六爸这件事，千万不要告诉他。千万不要告诉我什么事。你们说什么呢？我要跑一趟东线，下个星期就要走，可能要10几天的时间，我怕你担心，所以不让瓦利亚马上告诉你。你不是已经提处长了吗？怎么突然跑起车来了？工作需要。不能只在莫斯科边远地方也得去，这是段上的规定。这条线一跑就是半个月，时间太长了。这只是临时调一下线路，跑完这趟就不用去了。六爸，你和瓦利亚在家作伴，我马上就会回来的。奥列格，就这些吗？对，就这些。好吧，你放心吧。奥列格，啊，如果实在困难就算了，没问题的。你一定要小心，千万别出什么意外。我有妻子有孩子，真出了事他们怎么办？
没有把握，我是不会行动的。放心吧。谢谢你了。不客气。这是我妹妹给她丈夫的信和一些礼物，这些东西很重要，请你一定帮忙把他们送到那边去，谢谢了。哦，这是我从莫斯科给你带的一点心意，请收下。谢谢你，奥列格。拿着拿着。你太客气了。一瓶酒算什么？不，过境会有麻烦的。他们夫妻分开很多年了，想说的话实在是太多了，你就帮帮忙吧。求你了，维克多。这种东西过境的时候肯定会被打回来的，知道吗？是啊。看在我可怜妹妹的份上，请你多费心吧。维克多，求你了。看在同事的份上，这次我就帮你了。太谢谢你了，维克多。不客气。那我先走了，有消息我再找你。我等你。哦，喂，你好，是安全局吗？我要举报。我刚刚发现有人非法向中国传递保密资料。瓦利亚，快开门！瓦利亚，瓦利亚！刘宝，你怎么了？奥利格被捕了。哦天哪，怎么会这样？他被人发现了，这怎么可能？瓦利亚，你知道些什么？为什么你们都不告诉我？奥利格不说，你也不说。你明明知道这件事有多危险，为什么不拦着他呢？刘巴，你为沈岩干了多少傻事啊？折磨自己还不够，就让奥利格去为你偷东西。奥利格现在到底在哪儿啊？在监狱里。你让他的下半生怎么办？你让我和小宝儿怎么办？我们平静的生活现在全毁了。好了好了，对不起六巴，我不该这么自私。你别再说了，我对不起你们。这么大的事情，你们居然全都瞒着我，现在怎么办？让我以后怎么办？六巴，你太自私了，事情是因我而起的，那些资料是我送去的，我去自首，我去把奥利格换回来。去自首？奥利格到底在哪儿？我去麻烦不够多吗？六巴，我是真心想救他出来。虽然他不是我的亲哥哥，可是我们比亲兄妹还亲。我真的很后悔，只要能让他恢复自由，我愿意做任何事。瓦利亚，你以为这样就能救他出来吗？你别傻了，你会跟着一起进去的。咱们家已经塌了一半了，不能再塌了。我对不起你们，我万分抱歉。我对不起你们，我对不起你们。我怀孕了。对，快3个月了。怎么，你没发现呢？头一胎吧？啊，腹部有坠痛感是正常的，不过你身体底子的实在太差，而且又有些贫血。回去以后呀，要加强营养，多注意休息。啊，你回单位把证明开一下。啊，开什么证明？
生孩子当然要开证明了。你们167厂不是军工单位吗？啊，我还没想好要不要呢。要不要啊？都要单位开证明啊！你爱人呢？叫他进来一下，我要跟他说一下你的情况。我爱人他没在本市。那谁陪你来的？你家里人呢？王秀兰，哎，进来一下。你说咱家这老三应该是姑娘还是儿子？儿子，我喜欢姑娘。最好是个双胞胎，要是双胞胎，你就是咱家的功臣。一梅回来了，哎，大夫咋说的？没啥事儿吧？啊，没什么事儿，还是老毛病。哎，咋样了？不知道啊，他没说。哎呀，没啥大病吧？不能吧？哎呀，他身边连个贴心人都没有，还带个孩子。哎呀，这日子过得够苦的。就是啊，好在呀，这小航最近懂事多了，也给一梅宽宽心。那还好点儿。阿琛姐，你疯了吗？啊？为什么不要自己的孩子？我不能给沈岩再添麻烦了。小航还这么小，我要是再有了孩子，这个家更不可开交了。你有困难可以向组织上反映。我告诉你，这也是一条生命。我的困难我自己解决，不用厂里给我特殊照顾。郝一梅，这可是你的亲生骨肉，你心就这么狠？阿琛姐，我不会改变我的想法，这个孩子我真的不能要。阿琛姐，你就给我开个证明吧啊！不可能！阿琛姐，求求你了！你父母知道吗？啊？你告诉我，你父母知道吗？不能让他们知道。我已经够让他们操心的了，我不能让他们再伤心难过。阿琛姐，求求你，求求你别告诉他们。你回去以后啊，好好休息1个月。这1个月内啊，可不许太劳累。我可不是吓唬你啊，你的身体底子实在太差了，再不注意啊，可就危险了啊！谢谢你啊，大夫，我会注意的。梁主任，不行啊，咱这医务室要啥没啥，郝工在这儿根本治不了啊。得的啥病啊？这是？他小产后大出血。啥？
他的确是做了流产手术。梁主任，人命关天呐，可不能再耽误了，赶紧送他上医院吧。我去找车，快来搭把手。这不是我一梅。大夫咋样啊？病人家属到了没有？没有。呀，你马上签字吧，病人快坚持不住了。我？对，你不是他领导吗？你签也一样，只要能负责任就行。发什么愣？快签！再等等吧。你能等，病人能等吗？再等病就没了。我签。有大夫血库没有？去血库，去血浆。大夫，一定要把人救回来，大夫。阿姨，一梅她怎么样了啊？一梅现在情况比较危险，正在抢救呢。小莲，你说他怎么弄成这样啊？头一胎就流产。病人家属到了没有啊？我是他母亲。我跟您说一下情况，你女儿人工流产后宫缩不正常，引起了大出血啊！一梅她人工流产了。对，今天上午刚做的手术。你说，她怎么能这样草率呢？啊，已经怀上了啊！她怎么还把她打了呢？您不要太激动，病人现在还处于危险当中呢。像她现在这种情况，我们只有切除她的子宫。大夫不能这样啊！你想，她得有自己的孩子，你把子宫切了，她就当不了妈妈了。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不能这样，不能这样。现在的情况很危险，孩子已经没有了，我们现在关键是要保住大人的命啊！您不能犹豫了。小亮，怎么办呢？小亮。阿姨，你冷静点儿，现在保住一梅的命要紧啊！对，听医生的，要不然一梅就危险了。对，阿姨，医生，快去执行手术，所有的责任我来负。好，大夫。他还想当妈妈呢，小亮。办了这孩子，一梅就当不了妈妈了，是不是？一梅，可怜的孩子。一梅，你醒了。妈，我是不是不能再生孩子了？朦朦胧胧的，好像听到大夫说我不能再生育了。别哭，一梅。听妈妈说，你现在不能哭啊！你小产呐，跟那生孩子是一样的，知道吗？你现在就算是坐月子，
月子里怎么能哭呢？是不是？咱不哭啊，妈妈也不哭。我没事儿，我没事儿。我自己的孩子没了，我还有小航呢。你这么说，你妈听着心里更难受了，知道吗？妈，别难过，其实这样也好。一旦有了孩子，很难一碗水端平。对自己的亲生骨肉偏心一点是难免的，那样的话对小航不公平，沈妍也不好受。好了，别哭了。哎呀，总是让你为我伤心，为我操心。不养儿不知父母恩。跟小航在一起的时间长了，我才明白，我原来欠你这么多的爱。妈，对不起，对不起。别说了，弟妹，啥也别说了啊，睡一会儿。都啥时候了，怎么才回来？吃饭了没？叶丽红，我问你点事儿。如果没有了子宫，你会变成啥样？哎呸！你陆城撞见鬼了？平白无故这么咒我，你不想我再给你们老梁家添丁了？我不是咒你，怀孕没流产了，把子宫都切了。小航在家吧？不在。哎呦，这孩子咋故意往身上撒呀？咋的？这是我家，我爱往哪泼往哪泼，你管得着吗你？咋说话呢你？哎呦，这是稀客啊！何师傅，你上这儿来干啥来了？我来看看小航。啊，小航他不在。哟，这黄鼠狼给鸡拜年来了，你安的啥心？当我们不知道啊？告诉你，小航让他姥姥给接到部队的高干大院去了。你要是想害他呀，您上那儿害去啊！哎，我可是好心提醒你一句啊，人家那大院可都是那个带枪的解放军站岗，什么撒泼呀、打滚啊、什么发坏呀啥的哈，到那儿就给你毙了。他说这是真的。你们这是干啥呀？干啥？那你上这儿来干啥来了？哎呀，我替你说啊，这出馊主意的都是我儿子干的，要打要骂，你冲我来。哎，他们那都是我干儿子，有啥火呀？你冲我仨？我没想冲你们仨欠儿，我也是硬着头皮才来的。这瞎扯淡！干啥呀？一个个的，我好心好意来看看孩子，还让不让人说话了？哎呀，你还会哭屈呢？我以为你只会骂人呢。我来就是告你们一声啊，好意没流产住院了，命差点没保住。我跑了一天，我没找到他住的医院，我才上你们这儿来的。我给他炖了一只老母鸡，你们看一下呀，就给当了吧。
哎，叶柳，叶柳，哎，这郝明到底怎么回事啊？不知道啊，这老太太把小航接走了，她也没说啥呀。要不我说你，这么大岁数人了，人家不说你不会问问呐，张嘴就知道吃饭呐。真是的。孩儿们，赶紧上前院老张头那12吃个鸡枣。哎，对了，看看家里还有没有小米。这咋整的呢？老刘啊，看看咱家还有啥吃的，做点饭上医院啊！都怨你，都怨你，都怨你，都怨我王八蛋！这我怎么了我啊？一进门你就又打又骂的，什么毛病啊？我这样骂你，你说你在外面得罪了人，还得我去看人家脸子，你不是个东西！哎呀，行了，跟哪儿吃了哑巴亏了你？你昨儿不是说郝一梅流产了吗？我这心里闹腾了一宿，今儿个一下班我就给她炖了锅鸡汤给送去了，结果撞见他们院里的人把我这头损的，哎呦，憋死我！行了行了啊，哎，你咋想起去看郝一梅了？你不恨她了？都是女人，都受过你们这些男人的亏，恨啥恨？来，坐下啊。我正想跟你说个事儿呢。你看，因为家里就他和孩子2个人，他这一倒下，小航就惨了。虽说有他妈妈在，但老太太岁数大了，什么事儿都指望不上。这样，你没事的时候啊，常往医院跑一跑，就算他不待见咱们，但咱们也算是尽了心了，好吧？你不托付，我就能少跑了呀。我发现，你有时候也能说点人话。废话，你说人话，我句句跟你对人话。阿姨，吃苹果。阿姨不吃，你赶紧吃吧啊！听话，我给你念作文。快吃吧。行。我的妈妈，和她生活在一起的日子，我总是给她找麻烦。我不吃她做的饭，不穿她给我买的衣服，甚至不跟她说一句话，因为我总觉得她不像别人的妈妈一样对我好。但很多的事情证明了我的想法是错的。她比天下所有的妈妈都要好。他为我做了很多的事，辅导我学习，照顾我的生活，教育我做人。唯一的一次他打我，忍着剧痛我去看到他一泪流满面。从那时起，我害怕见到他的眼泪，因为我不再愿意看到他伤心难过。我还从来没叫过他一声妈妈。每天他在为我削铅笔的时候，在他为我盖被子的时候，在他为我洗衣服的时候，我总想叫他一声妈妈。妈妈，原谅我的不懂事。这是我写的，妈妈。这个沈岩啊，应该快回来了。呀，真的？他向军管会上交的那份关于他们167工程制造项章的材料有定论了。哎呀，怎么说的？毛主席说：“还我飞机。”哎呀，主席真是这么说的？是啊，主席意识到全国上上下下生产项章一定会造成我们国防建设原材料紧缺的局面，还特别提出停止
用铝材制造香樟。东方，最近的学习有进步啊！叔，这都是您的功劳。好，咱们今天啊，来安排一下咱们下个阶段的学习计划。等一下，来了。徐队长，沈岩，快进屋！来，我给你介绍一下啊。哎，这位是北京来的李伟强政委，他有重要消息告诉你。啊，你好，你好，请坐。啊，不客气。沈岩同志，我今天正式通知你，你可以回原单位继续工作了。真的？是的。妹妹呀，我看你还是先带孩子回咱们家住吧。哦，妈，我没事了。再说了，那也是我们的家呀。哎呀，好吧，明天要回去就回去吧。反正是沈岩也快回来了。妈，你说什么？我听你爸说啊，沈岩的事有定论了，连毛主席都下指示了。真的？啊，妈，他什么时候回来呀？哎呀，你看你急那样儿，应该很快的。啊？什么时候的事儿？我咋没接到市里的通知啊？昨天北京的长途电话是直接打到我办公室的。沈岩什么时候回来？应该就这2天。您现在应该考虑一下沈岩回来之后怎么安排。这件事主席是有指示的，如果继续给他安排在锅炉房，恐怕不合适。好了，我知道了，出去吧。好的。哎，等等，你是不是？沈岩怎么还不回来呀？就是啊，不早了。哎，到底是不是今天回来啊？咋不是呢？刘姐，我发现你比郝工还着急。去，你要不耐烦回屋。是我不耐烦啊！这一梅刚出院，我怕她在风里站久了不舒服。刘嫂，我没事的。真姐，哎，你看你帮的到处都是水。幸好你来。少说这个。沈岩回来了，长官回来了！哎呀呀，哎呀，哎呀，快！哎呀，老师傅，回来了你呀！你可是爸爸，你回来了，我想死你了。长这么大了啊！哎呦，三公啊，你可把大家伙吓坏了。是，我也想大家呀。快让沈工回屋啊！哎，哎呀，妈妈，你身体不好，我帮你拿。进屋吧，沈岩，来。这次毛主席啊，在9大上提出口号了，还我飞机，多么振奋人心啊！那是。看来我们的制造飞机啊，又迎来春天了。你师傅这双手啊，造毛主席像章造了1年多了，这次啊，终于能用在造飞机上了。哎，之前谁张罗着要造一个全国最大的像章来着？刘姐，你要是不说话，别人能把你当哑巴卖了，是不是？去，烦人劲儿。一梅，歇会儿，你别动手，你穿。哎，对，你坐。
你身体不是很好，现在你坐，来，我来吧，走。哎，你俩都结账。哎，我来，把这也吃的差不多了，把这收拾。赶紧，咱们也走，给人小两口腾腾地方。再见。沈公啊，我跟你说件事儿，一梅刚刚做了流产。什么？她自己不想要，所以到医院做了流产，结果大出血，大夫没办法，只好把她的子宫给摘了。什么时候的事儿啊？一梅前天刚出院，她怕再生一个，家里负担大，也怕小航心里不舒服。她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和小航啊。收拾吧。别弄了。怎么了？坐下。怎么了，沈岩？你怎么哭了？你为什么不要孩子？啊？你这样做对你太苦了，太委屈你了。没有，其实我早就想好了。咱们这样也挺好的呀。我们还有小航呢，如果再要一个孩子，我担心小航心里受不了。再说了，自从飞鹰3号停了以后，这2年我们真是落后了很多。我们应该把更多的精力和时间放在我们的梦想上。沈岩，我有种预感，一切的不幸都会过去的，我们的春天快要来临了。你真傻。卫国，这都几点了，怎么还不睡啊？哎呀，这到底是咋了？不就是沈岩他回来了吗？那郝一梅都那样了，他回来是好事儿啊。你懂什么？行，你懂。那你说说看。沈岩这次能回来，这里面肯定有事儿。哎呀，能有啥事儿啊？改造回来的人多了，我们厂还有好几个呢，能有啥事儿？卫国，你呀，也别老跟沈岩他过不去，咱好好过咱的日子，找那些恨干啥？你替我想想，也得替咱孩子想想。你想让咱小虎再摔一跤啊？只要咱不犯他们能把咱咋的？那好啊，恐怕就不是我不犯人，人不犯我的事儿了。啥？风向要变呢？是个现代化，关键是科学技术的现代化。现代科学技术的发展，使科学与生产的关系越来越密切了。科学技术作为生产力，越来越显示出巨大的作用。小平同志的讲话被誉为科学的春天，极大鼓舞了我们这些科技工作者的信心，为我们又指明了方向。中国就像一条河，拐了个弯后，又开始波涛澎湃，
希望之火在我们的心中被熊熊点燃。最快的速度为我们国家生产出最好的飞机。现在我宣布开工。我自愿加入中国共产党。我自愿加入中国共产党。承认党的章程。承认党的章程。遵守党的纪律。遵守党的纪律。严守党的机密。严守党的机密。永不叛党。永不叛党。为共产主义事业奋斗终身。为共产主义事业奋斗终身。宣誓人：王和、刘琦、高伟、沈岩。沈岩同志，你在文革期间经受住了党组织对你的考验，从这一刻开始，你已经是一名光荣的共产党员。